南台灣的雨落真大，包括台南、高雄、屏東，攏有淹水的災情。來看屏東新橫的港西村，雖然透早雨有較停，但是因為今仔日電流，所以出大水，有轎車害去，請吊車來吊走，大水嘛淹入去民眾的厝內。遠看過看無路面，攏總是水。上深的所在到大人的後堵，人甲車要過，攏會撩水，這個水嘛淹入路邊的透天厝內底。這淹偌久啊？前昨下到3點外淹到前。門口就算有放沙包甲水閘，嘛無效。昨拼大雨，屏東縣新橫鄉港西村規個莊仔頭淹到食爛。這台烏色轎車停在路邊，水差不多淹到半個臉仔懸。各鄉親腳浸入水內，用鎖準備要將這台過路的轎車甲吊去修理。因為路無闊，在吊的時，都要好車先過，綁好了試吊一擺。要不因為重頭輕，趕緊擱甲放落來，擱重綁一擺試看覓。真無簡單，才將這台轎車甲吊上車。大雨還佇落，雖然早起雨有較回，不過因為拄着南流，水排袂出去，莊仔內繼續淹水。